他们是隐藏在暗处的神秘黑手。你不付给我们保护费，我让你不能运营。他们会以意想不到的身份突然出现。这边是公安局的。上海公安局的行动科。他们最终的目的只有一个：你抓到了银行卡的钱。拨开重重迷雾，揭穿暗藏黑幕。敬请收看《平安三六五》系列节目《电信网络诈骗大揭秘》。电信网络诈骗大揭秘之利用伪基站发送虚假短信窃取账户的银行存款。2015年4月7日晚上7点左右，家住山东省诸城市的冯女士收到了一条95588发来的短信，提醒我说离我卡已经到期了，需要维护。这条来自中国工商银行的信息提示冯女士，网银需要进行升级，否则将无法使用其支付功能。这条信息让冯女士回想起来，去年在柜台开通网银的时候，银行工作人员确实提过此事。之前我维护的时候是在银行的工作人员给我维护的，告诉我说可以回家自己使用手机银行或者是电脑哈网上银行自己维护。既然可以自己操作对网银系统进行升级，那么此时收到工商银行发来的提示短信，冯女士并没有对此产生怀疑。随后冯女士点击短信上所附的网址链接，并按照网页提示依次输入了银行卡号、密码、验证码等信息后，她本以为网银升级已经完成，然而接下来又收到的信息让冯女士傻了眼。第二条短信是提示我已经说是我的银行卡已经转账10000块钱，当时心里也比较着急。一次正常的网银升级怎么就让自己的10000块钱不翼而飞了呢？怀着忐忑不安的心情，冯女士来到诸城市公安局报案。而在冯女士报案后的十几天中，又有30余名市民打来报警电话，他们也遇到了与冯女士类似的情况，涉案金额高达40余万元。于是民警对这条工商银行95588发出的短信进行分析，判断这是一条由伪基站发出的短信。所谓的基站，就是向用户传输无线信号的移动通讯设备。在日常生活当中，我们的手机所接收和发送的电话和短信都要通过无线通讯运营商的基站收发，而伪基站则是通过电子技术手段伪装成运营商的基站，并且可以将发送信息的电话号码设置成任何伪造的号码，强行向用户发送短信。犯罪嫌疑人通常将伪基站设备放置在汽车内，寻找人口密集的区域，驾车缓慢行驶，通过短信群发器向一定半径范围内的手机用户发送诈骗短信息。现在咱们看到就是一个全天的伪基站的一个热点的图，你像现在这块的话已经早上起来开始了，它都是一个根据这个上班人流比较集中的时候它也会过来。这块的话就是伪基站它的一个发的这些短信的内容，就是冒充这个银行，它会发这种诈骗信息，信息类诈骗都是通过这种渠道来发送的。专案组民警经过大量的调查走访和布控查找，在胶州市铺集镇发现并查扣了一辆鲁 B 牌照的银灰色面包车，当场将犯罪嫌疑人一举抓获，并且在副驾驶座位的后侧发现了伪基站设备。刘鹏伟34岁，山东省胶州市人，初中文化。通过审讯，刘鹏伟对利用伪基站发送假的95588短信这一事实供认不讳，并且交代了自己的犯罪经过。设备是从网上买的，就是也是通过这个群，通过群里边，我看他们有卖的，都给了几期，小时三百，小时500，都合作的，挣钱挺多的。我就是说，后来慢慢就跟他联系上了，跟他们就利用伪基站发送短信，是犯罪分子获取不正当收益的不法手段。那么受害者是如何一步步落入骗子的圈套的呢？
它其实都是冒充各种银行或运营商，然后来发送这个就是带这种钓鱼网址的链接的短信。点击链接之后，我们打开就是一个这么样一个页面，需要你填一些跟银行卡相关的信息，然后这些点击下一步。在这里的话，它又会让你去下一个应用，目的就是说盗取你的这个本地的这个短信。在进行什么交易的时候，他发现哎，钱就突然就没了。平安365预防电信网络诈骗安全提示：一，如果收到的短信当中含有网络链接，切勿随意点击；二，网站注册登记时，如果需要输入个人身份信息，可通过拨打客服电话核实该网站的真实性。一名用户急电求助：喂，客服吗？我账号里面钱怎么没了？账户资金不翼而飞。他的一个账户的资金确实存在有一个被消费的一个情况。1500名用户紧随其后。但是这个案子很奇怪，他调不出来。余额到底去哪儿了？网络黑手又会是谁？平安365系列节目《电信网络诈骗大揭秘》正在播出。电信网络诈骗大揭秘之使用黑客软件盗取游戏账户资金。浙江省金华市的冯兴武是一家私营企业的采购员。2015年元旦，冯兴武原本打算利用假期玩玩游戏，好好放松一下。然而，当他登录到自己的游戏账户时，不禁大吃一惊。往里面充了100块钱，基本上因为本来卖的可能是我想买的那个游戏的一些虚拟装备啊和虚拟人物，然后这个账号就一直扔在那边没去动它。曾经充好的100元并没有动用过一分钱，却莫名其妙的不翼而飞。冯清武急忙联系游戏网站公司询问究竟。对方了解情况后，立即召集相关的技术部门对冯清武的账户使用情况进行检查。就在排查工作进行的过程中，公司又接二连三地收到了85位用户的投诉，均反映了同一情况。游戏网站的工作人员判断网站遭遇了黑客攻击，于是立刻向当地的网监部门报了案。这网络案件啊，尤其是黑客案件，本身他们网络公司倒查起来是很困难的，所以他们当时报案的生产价值啊，报案什么什么样子，12万。通常情况下，如果要转移账户里的资金，必须通过手机验证码才能操作完成。但是，警方在调查中发现，所有被盗走资金的用户都没有绑定自己的手机号，在被转走资金前，都被临时绑定了一个新的电话号码。也就是说，那个新绑定的手机号收到了验证码，从而可以转移资金。警方向网络运营商查询后发现，这些被重新绑定的手机卡全部都是没有经过实名认证的手机卡，也就是我们通常说的黑卡。黑卡是今年公安部在全国范围内开展一个专项行动，而且在前几年我们在侦办我们这个警员确实也是为这个黑卡也是深受其苦。仅仅过了一天的时间，被盗取的账号已经从80多人增加到了581人，损失金额超过10万元。因为没有查到电话卡背后的操纵者，所以这条线索中断了。警方将注意力转向了账户的交易数据，通过细致的比对，从海量的代理 IP 中发现了几个重复出现的 IP 地址，这引起了民警的注意。找到了少数的几个的我们认为不是代理的 IP， 就真实 IP 潜在江苏徐州，在当地警方配合之下，我们有很快锁定的这伙人。杨雷25岁，中专学历，平时大多数时间都在网吧度过，并且在网吧结识了这次犯罪的同伙。警方锁定了这15名犯罪嫌疑人，通过调查抓获了这起案件的涉案人员，理清了他们的作案套路。杨雷通过一个 QQ 群结识了刘晓、
家住湖南省张家界市，是一名网络黑客。他不仅为杨雷提供了作案的技术支持，还辅助杨雷盗取了游戏使用者的用户名和密码组合。就说记得有这么一个网站，然后就随便就找了一个网站。我那个同案让扯得离奇，弄数据，然后他发给我。杨雷登录成功后，一旦发现账户内有资金余额，便将黑卡号码绑定在该账户上，而黑卡的输送方正是家住河南省郑州市的王伟。王伟特地买来了3台用于批量处理验证程序的专用工具，将黑卡的号码及对应的验证码逐一发给杨雷。我就是相应的有一个软件嘛，都是自动转发软件，我或者是设置一个验证码的码字，或者是设置一个就是他要的一个网站的全名嘛，我直接输进去，然后当我这边接到信息之后，这个软件都自动转发到他那边。整个操作链的每一个环节都缺一不可，各个环节都配合得天衣无缝，只不过最后犯罪分子还是逃不出法网。这次事件一共有1500个账号遭到了资金转移，损失总金额达40余万元。在日常网络活动中，我们应该如何来保证账户的安全呢？一方面就是说，我们这个密码的话要设置多个密码嘛，关联到你的银行卡呀，或者你的账户有钱的这种密码要更加谨慎。你的密码的口令一定要是更高强度的，千万不要设置什么比如纯数字、纯字母，然后或者是跟你生日这些挂钩的啊，这种都是比较弱的。还有一个就是说，我们可以就是在这些账号里边进行二次验证嘛，这种的话都是比较有效，能防止这种信息泄露导致的问题。平安365预防电信网络诈骗安全提示：一，在网站上注册时，密码设置不要过于简单；二，不要使用未经实名认证的手机卡。网络瘫痪无计可施，当时我们想到的只有一条路好走，无奈承担霸王条款。干嘛收了我们的钱还这么做？是谁提走了巨额保护费？受害网站为何迟迟不向警方报案？是怯懦还是另有隐情？平安365系列节目电信网络诈骗大揭秘正在播出。电信网络诈骗大揭秘之黑客攻击游戏网站，以收取保护费为由进行巨额敲诈。曹经理是浙江省金华市一家游戏网站的负责人，凭借多年积累的推广经验，在半年的时间里，网站每天的访客量不断增加。2015年1月25日这一天，网站的访客量更是达到了前所未有的数量。然而也就是在这一天，网站却出现了异常情况。所有的玩家都进不来，所有的网页都是一片空白。网站的技术人员根据数据分析判断，他们是遭到了网络攻击。第二天，一条突如其来的消息让他们更加措手不及。第二天的话，我们就收到一个 QQ， 大概的话就是这个服务器是我们供的，你不付给我们这个保护费的话，我让你这个网络游戏不能运营。面对这样的敲诈，曹经理认为只要想到阻止攻击的办法，事情便可以迎刃而解了。然而攻击者采取的技术手段很难防范，在咨询了各方网络专家和服务器的运营商后，也很难找到解决问题的办法。于是曹经理决定与这个叫做巅峰六的攻击者进行协商。我们说每天给他们2000块钱的保护费，第二个就是要按照他们的指令把服务器移到温州去。为了网站能够持续经营下去，曹经理只好妥协。然而好景不长，1月30日，曹经理的网站再次遭到了巅峰六的攻击。对方提出新的条件，每个月需要交纳将近10万的服务器租用费，另外还要承担2000元一天的保护费。对于这种信口开河、漫天要价的行为，曹经理担心这是个无底洞，于是他向金华市公安局江南分局网警大队报了警。警方接案后对案件展开了调查，发现曹经理遭遇了2次网络攻击，可是第一次为什么没有选择报警呢？
嫌疑人所攻击的对象很多其实是游走于灰色边缘地带的一些网站，很有可能也是我们警方需要调查或者说要打击的一些对象。那么他们就抱着这些宁愿吃亏不愿报案的心。原来曹经理经营的网络游戏里带有一定的棋牌游戏内容，对于这类游戏国家的监控和管理都非常严格，正是对处于灰色地带的网站经营者的心理弱点有足够的了解，巅峰六才会如此狂妄地对网站进行攻击，漫天要价。通过追查这些保护费的流向，民警发现每次曹经理向对方付款，收款人都是一名名叫周永利的人，通过这个人的账户，钱款很快就会转移到另一个人的账户上，并最终采用银行提现方式取走。沿着这条线索，民警最终锁定了嫌疑目标。2015年8月19日上午9:30，抓捕行动全面展开。经过突审，民警很快搞清了这个违法团伙的组织结构。嫌疑人于克华是这个网络敲诈团伙的负责人，下面由巅峰、骑士、极光、总裁四个组组成，每个组的成员都会有各自的编号。巅峰六其实就是巅峰组的工号六号的成员。平安365预防电信网络诈骗安全提示：一，从事网络游戏经营者要严格遵守国家的政策法规，不给网络黑客以可乘之机。二，当遇到上述网络敲诈行为时，要及时报警，并积极配合警方调查。2016年7月8日，四川省德阳市一名年过六旬的老人在金沙江大桥下捕鱼时，河流上游突然泄洪，导致老人被困桥下。四川省德阳市消防支队调集了民山路中队和特勤中队的13名消防队员到达现场进行救援。湍急的河水不断上涨，老人被困在距离岸边20多米的地方，随时都有被冲走的可能。见此情况，消防队员立即利用二级拉梯搭建成桥梁，携带救生绳、救生衣爬过洪流，将老人带回安全地带。平安365提醒大家，多雨季节河流水位上涨迅速，大家不要在桥下或河流附近逗留，避免措手不及，给自己带来危险。